歌很多好嗨样好一样，知道好嗨样好一样什么意思吗？不知道要问啊。请问要说请问，好嗨样好一样什么意思呗？来，请问好嗨呀好一样什么意思？来，老师替你们介绍这个东西。好嗨样好一样，不好意思，没有意思。它是一个唱歌的方式，就像 IB 没有，有的我们的 IB 有呜耶，呜跟耶有意思吗？没有啊。然后中文也有啊，啦啦啦啦啦啦，啦有意思吗？没有。可是阿美族的祖先很厉害，你听到的吼一样、吼嗨一样、然后鲁湾、维哈嗨都没有意思，都是一种唱歌的方式。老人家说，当你唱歌，你没办法用语言表达出你心中最想要唱的开心，或是最想要唱的难过的时候，你就要用这种唱歌方式。有些事情的确是没有办法用语言来形容的。然后我很开心，我是阿美族的。接下来我要用这种方式，然后唱一首我自己创作的歌，整首都是吼嗨呀。当我唱到吼嗨呀，就代表我已经到R&B的境界了。这首歌《奇异的妇人》，也祝福各位。